Papaya con besarse. Cama solo besarse. Papaya con besarse. Cama solo besarse。老妈，我出去买杯奶茶行吗？去吧。你要吗？我给你带。来杯杨枝甘露吧。要不给他支舞吧？耶！丽丽，你包的包子太小了。没事，我吃小的，你吃大的呀。老妈，你吃小的还是吃大的？我才不吃。老妈，那你帮我们煮吧。我才不煮呢。再放点糖。头好大呀！等一下就可以吃了。让你多么终于也可能无限可能自由发生。让你多么终于也可能无限可能自由发生。老妈，甘蔗可是好冷啊！吃远一点。现在多少度？17度吧。那你就给我带棉袄吗？忘了。真不靠谱。哎，我喝多了。别墅里面敞开，水池里面银龙鱼。我送阿硕茶具，他研磨下笔，直接给我4个字算：大展宏图。大师亲手提笔字，大展宏图，搬来放在办公室。哎，大展宏图，员工都点头，有料。老妈在吃什么？野果子啊。甜吗？不甜，一点都不甜。那我尝一个。哎，别尝，又酸又苦，一点都不好吃。你是尝过吗？哇，真的有3个火。哦，这个很难吃。很难吃，这3一点都不好吃。你别笑。小兔子乖乖，把门打开，快点开开，我要进来。不开不开，我不开，妈妈没回来，谁来也不开。大哥。哎呦我的妈！老妈，等一下一起吃饭吧。不用。熄火了，我叫你等挂了。风声满树，
是山上的野果子真甜。熄火了！我叫你他妈的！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您现在收看的是下手的轻重杯兄弟连 YYDS 全新比赛现场。从双方的表情可以看出，两位选手明显进入了只回合的一个较量，现在正在进行紧张的对视环节。我们可以看到挑事者老弟再次吞下了稳重的大哥，大哥一触即发。虽然我们的挑事者个子不大，但你可以看到他强壮的身体和那馒头大的拳头，一看就是有实力的。不过我们的大哥也是心惊百战，根本就不带怕的。从我们的挑事者的着装可以看出，他今天是有备而来的，光脚是不怕穿鞋的。因为这两位选手大家应该都不感到陌生了，他们平均每年大概有300场的一个较量，而且双方的实力。温柔的星空应该让你我在身后，可你偏偏不知你难过，替你多寂寞，梦想的全部都交给我。陪你去看流星落在这地球上，让你的泪落在我肩膀。哇，有排骨！熄火了！我叫你他妈的！啊，真香！我妈去甘肃前给我买一件衣服。这衣服怎么了？这拉一下不就好了吗？那好吧，到时候人家说我衣服，我就说我妈妈穷买不起。反正我是小孩子，不怕丢脸。要不还是去买一套吧。好吧。受伤啦，我也没办法呀。回家吧。老妈好热，你开空调吧，我妆都化了。
开什么空调啊？电费那么贵，这房租都交不起啦。你不热吗？我不热啊，我不热啊，一点都不热啊。那开下窗吧。那不行，那要是被邻居知道我们家没开空调，那不得笑话死我们了啊！再说我还是个网红呢。那我们去甘肃吧，甘肃有空调。是我。走，追空调去。宝贝们，我们要去哪里？甘肃。西蒙，开启，走路。耶！妈妈到哪了？还没出广东，还有多远2000公里，还有多久？快了。我妈到哪了？查啥呀？有老舅啥了？老舅请我吃冒菜。啥？胖子，你怎么不吃啊？有辣椒。那咋才好吃啊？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道劫，劫什么？最神秘的等待。大家希望。胖才，假如我和你老婆掉河里，你先救谁？跟你啊。为什么？因为老婆可以重新娶老爸，只有一个啊。真孝顺。不过你还是先救你老婆吧，老妈只能陪你半辈子，老婆才是陪你一辈子的人。好。你怎么回答的这么干脆？你没事老跑湖边去干嘛？天天问。我们虽然没有钱，但我们不去偷，我们不去抢。我去蹭。去哪蹭？去我外婆家蹭。你怎么知道的？外婆给外公打电话，我听见的。走。妈妈还在吃啥？吃烤啥？我一点都不稀罕，难吃死了。胖才，你等一下。老妈干嘛？帮我洗下筷子。不要生气，不要生气，生气给魔鬼留余地。不要 emo， 不要 emo，emo 阎王会来牵走。不要悲伤，不要悲伤，悲伤会医保卡刷光。不要忧郁，不要忧郁，忧郁会和祖宗团聚。爸爸那个树好矮呀！哪里矮了那么高？我都难抓到它。不可能，我抓给你看。妈，差一点点触摸到了。胖才，你说一下等下给你买冰淇淋。再买一只。八姐，八姐，平常不坏，八姐，八姐，傻得可爱。妈妈，
吃吗？好吃。你说，如果有下辈子，你还要当我宝贝吗？不要。我的心呐，发凉发凉的。如果下辈子我要当你妈，不行，我要让你知道被老妈宠的感觉有多屌。爱你不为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的勇气。啊，终于到了。我们到哪了？甘肃啊，甘肃啊！我要去见二师兄。我妈这是什么饭？包西北饭啊。哦，难吃。啊，这是什么？南瓜呀。有点难吃。这是什么？牛肉啊。哦，难吃。有人。啊，真香！哎呀。哎，在老家真舒服。你以后给我省点心行吗？你看我这白发都是你给气的。那你可真不省心呀！有啥意思呀？我外婆满头白发都是你气的呗。你天天这样怼我有意思吗？好歹我是你妈呀。要不这样吧，今天我们相互夸夸对方，你夸我一句，我夸你一句，怎么样？你夸吧。你真帅。你这个眼光。胖晨，在妈妈心里啊，你都是最乖、最懂事的孩子。你真诚实。胖晨，你真幸福，你有一个世界上最好的妈妈。你真幽默。你说嘴巴嘟嘟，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你就回来呀。你说嘴巴嘟嘟，嘟嘟嘟嘟嘟，嘟一下花就会开呀。妈妈，以后我要7个老婆。你韦小宝呀，还7个老婆？韦小宝是谁？电视剧里的7个老婆，你养得起吗？当然养得起，我的大老婆是个老板，可以让我衣食无忧。想得倒挺美。我二老婆是个医生，等我生病了，她给我打针肯定会打轻一点。我的3老婆是个老师，以后孩子们的学习都交给她。我4老婆是个厨师，我下班回到家就有美味佳肴吃。我5老婆是个拳击手，我哥打我时，他就可以揍我哥了。我6老婆、7老婆去给我生娃，一人生5个，我都给你带，让你感受到奶奶的快乐。我才不带嘞！你不带，我还要娶个老婆，怎么养得起？哎呦！啊，这花真美，没我老妈美。哦，我老妈做饭更美。啊，我做饭去了啊。哇，我老妈又要做美味佳肴了。
熄锅了，我叫你他妈黄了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我在马路边捡到1分钱，把它交到警察叔叔手里边。叔叔拿着钱对我把头点，我高兴地说了声叔叔再见。妈妈，这草原真美呀！是哦，此时此景，我想吟诗一首。这草原真大呀！有人这草原真美呀！这牛羊真多呀！胖才来一句。我老妈真傻呀！没文化真可。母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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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咯的，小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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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咯的，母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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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咯的，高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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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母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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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咯的，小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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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咯的，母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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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咯的，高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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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熄锅了，我叫你他妈黄了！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都是朕打下的江山，这草原，这牛羊，这蓝天白云，都是我的。胖才，你想咋耍就咋耍。妈，你踩到牛屎了。你怎么不早说？牛屎也是你的呀。白龙马，预备起！白龙马，头朝下，蹄，头朝蹄，蹄在前面，蹄朝头，有人蹄朝西。那蹄不应该是在下面的吗？那人家歌词就这样写的呀。白龙马，蹄朝西，骑着唐三藏，驮着白龙马，驮着唐三藏，驮着唐三藏，跟着三徒弟，西天取经，经没有钱，西天取经没有钱，上大陆，西天取经上大陆，一走就是好几天，几万里，一天就走几万里。有人，你一天走几万里？你看飞在开火箭呀，一天走几万里。老爸，你别老是打断我，这还怎么学呀？妈妈，快点开始啦！小天悄悄过去，留下小秘密。呀，心底不能告诉你。晚风吹过，闻到心底，我要想起你。多甜蜜，怎能忘记？有人。爸爸，刚才你真甜。当然呀，水果玉米肯定甜喽。是树上结的吗？土里长的。我知道了，是用20箱的有机肥浇的。我要给爱吃就分享水果玉米。
宝贝们，我们去哪里？星人。这个好矮，我可以带到。陪我一下吧。你在这里。干嘛？走不走？走准备好了，开始了！在小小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种小小的种子，开小小的花，在大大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种大大的种子，开大大的花，在特别大的花园里面挖呀挖呀挖，种特别大的种子，开特别大的花。我先尝一个。好吗？甜吗？好好吃，好甜。那我尝一个。真好甜，真好甜吗？大家希望。小燕子穿花衣，年年春天来这里。我问燕子你为啥来？燕子说这里的春天最美丽。数学。有人。有人。体育。什么香龟？是我。
熄火了。妈妈，我肚子痛。我也是。